轿车司机连撞3人，疯狂背后有何隐情？我一下刹下来以后，我说快救人吧！闹剧连续上演，浮夸行为背后的推手是谁？侥幸的心理躲避一下。以为脱了衣服警察就不认识你是吗？是。望风乞讨，男子身上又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敬请收看本期《平安365》，我在现场。在现场，我们看到出事地点为斑马线边缘，3名伤者躺在马路中间，四周有斑驳血迹，3人伤势严重。事发后，路过群众立即拨打了120急救电话。在距离事发地点50米处，停着黑色肇事轿车，轿车前部有明显损坏，挡风玻璃已经完全碎裂，玻璃上还沾有头发，车顶上有一只鞋。如此狼藉，可见撞击的惨烈程度。在120到达现场后，医护人员发现女子生命垂危，另外2名男性伤者伤势严重，3人立即被送往医院抢救。那么这样一起事故是怎么发生的呢？肇事司机给出了自己的说法：我前面的是一个出租车，我就打了变向灯，我就超过他了。超过他的那个出租车呢，他往右一下拐出去了，拐出去了，正好有2个路人呢是这样过来的，是从这个方向过来。他出租车一拐过去呢。首先我那个视角就没看到嘛，他一拐过去，2个路人等于急着往前赶了几步，我正好车头是碰到他的。周东，上海人，今年48岁，事发时驾驶黑色肇事车。肇事司机周东的说法是否属实？民警通过附近监控找到了答案。从监控画面中，我们看到，事发时周东驾车由南向北行驶，在撞上前面2名行人时，车速很快。我们可以清楚地看到，在撞上行人前，轿车有足够的距离采取制动措施，但却丝毫没有减速。前2名行人被撞后，直接被冲击力抛起2米多高，直到撞上第3名行人后，肇事车才有明显的减速。这让办案民警感到有些蹊跷。正常来讲，只有恶意伤人才会有此类举动，难道肇事司机和伤者有嫌隙？随后，肇事司机的一句话道出了原委。昨天我本来是因为朋友结婚，我到乡下来，中午喝了喜酒，然后晚上跟几个朋友一起聚了聚，总共一共喝了他就那个小杯的那个30杯啤酒大概。因为我本来糖尿病，你看我脚都重了不得了，今天去都所有的那个指标我是不能喝酒的。据周东说，他患有疾病，不敢多饮酒，可是进行血样检测后，交警发现其血液里的酒精含量竟然高达每100毫升191毫克。属于醉酒驾驶机动车，与他本人的说法完全不符。另外，在监控视频中，我们看到，在撞人后，肇事车有一个明显加速的情况，之后又突然急刹停在了路边。在事发路段附近，一辆过路车的行车记录仪中，我们发现，记录车主在行驶到肇事车位置时，将车子卡到了肇事车前面，肇事车周围也瞬间聚集了很多群众。这一幕幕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当时我撞了人，我心里也很害怕，我马上下来，我说大家不要起哄，我说他们说你想跑，我说人碰到这种状态肯定是真的就大家都是不可能去有意做这个事，我就很紧张，我一下刹下来以后，我说快救人吧，我第一个电话打的是那个就是我那个朋友，就开车的那个朋友，马上又打了个110。原来，在看见肇事车的突然加速后，现场群众都以为肇事司机想逃跑，所以一起将肇事车围了个水泄不通。那么，肇事司机的行为有没有构成肇事逃逸呢？警方经过调查了解到，肇事司机周东因私到襄阳，黑色轿车是从朋友处借来的。事发前曾大量饮酒，在事发后，周东本人和肇事车辆都在现场，他也有报警行为，所以不构成肇事逃逸。没多久，医院伤者的消息也随之传来。被撞伤的一男一女为夫妻关系，男子叫刘兵，今年27岁，龙王人；妻子王飞24岁，南阳人，也怀孕6个月。刘兵是出租车司机，王飞则怀孕在家暂无工作。虽然生活并不算富裕，可这对年轻的夫妇面对着即将出生的小家庭成员，心里却有着说不尽的喜悦。为了照顾怀孕的妻子，刘兵特地选在晚上跑生意。事发当晚，在紫珍公园散完步，
他准备把妻子送回家就出车，没想到发生了车祸。被送往医院后，刘兵因颅内出血被转移进重症监护室，虽然已经暂时脱离了生命危险，却因颅内积血而失忆。妻子和腹中6个月的孩子却不幸死亡。为了避免重伤的刘兵再受到2次打击，家人决定暂时不将妻儿去世的消息告诉他。另一名伤者刘国顺伤势较轻，右手粉碎性骨折，但因为其从事装修工作的特殊性，将来很有可能会影响生计。更令人感到唏嘘不已的是，他的妻子在3年前因为车祸成为植物人。此次惨剧因为肇事司机饮酒过量而引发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》第91条规定，醉酒驾驶机动车的，由公安机关交通管理部门约束至9醒，吊销机动车驾驶证，依法追究刑事责任，5年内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。饮酒后或者醉酒驾驶机动车发生重大交通事故，终生不得重新取得机动车驾驶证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133条规定，违反交通运输管理法规，因而发生重大事故致人重伤、死亡，或者使公司财产遭受重大损失的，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或者拘役。目前，肇事司机已被检察机关以交通肇事罪提起公诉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酒驾是威胁驾驶员生命的第一杀手，虽然有很多惨痛的教训，但是有些人就是屡禁不改。在这里，我们再次提醒大家，在开车时一定要尊重生命，杜绝饮酒。另外，在本案中，肇事司机周某在事发后拨打电话的行为也存在问题。我第一个电话打的是就是我那个朋友，就开车的那个朋友，马上又打了个110。提醒大家注意，以后万一遇到此类交通事故，首先拨打120，其次再拨打110或119，最后再通知亲友，因为很有可能1、2个电话的时间就能挽救1条生命。司机上演夺命奔逃，竟把年幼儿子丢在一边。醉酒男子脱衣演戏，自导自演滑稽闹剧。本期平安365，我在现场继续播出。你来把你车给拖过去。我也不知道这怎么的，王导也不动，你不动，你躺这儿，躺好。大家好，我是辽宁锦州交警孙峰岳。查酒驾是交警执勤执法当中的重要一环，然而在每次的执勤执法过程当中，交警总会遇到一些让人哭笑不得的情形。那这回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在现场。2016年6月12日，辽宁锦州交警在龙旗湾大道与世园路交叉口设卡查酒驾过程中，发现一辆载有2男3女黑色轿车，车上人员行为有些蹊跷。交警随即将黑色轿车拦下。驾驶员呢坐到后座，后座呢下来一个女同志呢坐到驾驶员位置，然后呢好像在车里又有换座的行为。原来轿车上的5人在发现交警查酒驾后，先停车换了司机，然后又在车上进行了调换。将拦下后，交警随即上前对刚刚交换驾驶员的一幕进行例行询问。我们在盘查过程中呢，发现这个车上除了驾驶员位置这名女同志，车上有2名男同志、2名女同志都饮酒了，都有酒味，身上都有酒气。然而，令人没有想到的是，正当交警对几人进行询问时，一名黑衣男子趁警方不注意，竟然弃车逃跑。这一突如其来的变故让现场交警措手不及。警方立即控制了车上其他人员，并对逃跑男子展开围捕。由于事发突然，外加上黑衣男子跑得很快，一会儿便没了踪迹。后来找到一个高处呢，发现这个人呢，有一个黑影向前方逃跑，然后我们沿着他的脚印一方追赶，联系另外2辆警车在前方堵截。在登上高点后，交警发现黑衣男子停了下来。为了避免男子2次逃跑，交警一边远远监控，一边等待支援到来。很快，支援的交警们也赶了过来。令人意外的是，这次黑衣男子并没有继续逃跑，而是在原地等待执法人员。而接下来发生的一切却叫人大跌眼镜。刚才那车是不是你下来的？哎，
就刚才那车上。我始终搁这钓鱼的。你钓啥鱼？东西呢？那边呢？你过来，来，跟我来。你刚才是不是你开车？是你不？我没跟谁开车的啊？没跟谁的。那你搁这干啥呢？我这干溜这海边干这整点鱼啥我。那边还有个人等着我呢。谁等着你？你这俩一块。你刚才衣服扔那干啥呀？不是想出完到啥屋等那啥女主角。你衣服扔那干啥？我不是俺上来吗？现场交警很快将逃跑男子控制，对黑色轿车采取暂扣处理。黑衣男子也被带往派出所询问。经过检测，男子血液中酒精含量为每100毫升56毫克，属于饮酒驾驶机动车。在审讯过程中，黑衣男子对自己的酒驾逃跑行为表示非常后悔。就想的话开前面的，完了换下人拿回躲避一下。那你换的谁呀？那谁？我换的人。你为什么要换他呢？就他没喝酒，拿回酒证。当交警问他为什么逃跑时脱掉外套，黑衣男子的回答让人忍俊不禁。侥幸的心理躲避一下。以为脱了衣服警察就不认识你是吧？是。这会儿民警找到你的时候，你是跟民警怎么说的？他说我是钓鱼的玩儿的。你说是钓鱼的，有鱼竿吗？没有。有渔具吗？没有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就是慌的，不知道说啥了，我是咋整？警方认定黑衣男子为酒后驾驶机动车，目前已经对其进行处罚。就在前不久，锦州交警还遇到一件让人哭笑不得的事。2016年6月3日，辽宁锦州交警在白骨转盘设卡查酒驾过程中，一辆白色越野车冲过2道路卡逃跑，交警立即对白色车辆展开追捕。在行进了约2公里后，男子汽车逃进了一处厂房，执法交警也随即追入。跑啥你啊？蓝天，喝多少啊你？2瓶啤酒。喝多少？2瓶。嗯。在控制了逃跑的男子后，交警对其进行了酒精检测。这啥吧？带走。随后，警方给我们还原了事件的详细经过。这台白色霸道司机呀，绕过我们的第1道关卡。我们第1道关卡的执勤民警呢，用破胎器把他的左前轮、左后轮，爆破之后，此人行驶到第2道关卡时，逆向逃逸。逃跑司机已经被抓住，然而执勤交警对白色越野车进行检查时，竟然发现副驾驶座位上还有一个孩子。在经过询问之后，得知原来孩子是司机的小儿子，年仅11岁。跑多危险了，你车里还有孩子，是不是？你说你可笑吗？你自己跑，把你儿子扔那嘎子，你现在想起你儿子了啊？在面对交警执法时，小孩子显得战战兢兢，不知所措。逃跑的司机为了逃避法律责任，竟然将自己的儿子单独扔在了车里。从酒驾到闯关逃跑，男子年幼的儿子一直都坐在身边，不知道看见自己的父亲做的这一幕幕违法的行为之后，孩子的心里是什么滋味？在审讯时，逃跑的司机对自己的违法行为供认不讳。经过执法人员调查后认定，白色越野车司机血液中酒精含量为每100毫升28毫克，属于饮酒驾驶机动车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》第91条，饮酒后驾驶机动车的，处暂扣6个月机动车驾驶证，并处1000元以上2000元以下罚款。路遇交警，面包车掉头狂奔，人赃并获，驾驶员法网难逃。平安365，我在现场，正在播出。2016年6月21日，福建诏安市交警在正常巡逻时，遇见一辆疑似悬挂伪造车牌的面包车。在警方示意其停下接受检查时，面包车突然变道逃逸，警方立即驱车跟进。在行进了约1公里后，面包车在逃到后林村花墩路附近时一闪不见，执法人员只得乘车对路边车辆逐一确认。很快，在花墩路的一个巷子里发现了逃跑车辆，但司机已经不在车里了。警方立即展开搜捕，
为了尽快将逃跑司机找到，执法交警兵分2路。很快，在面包车不远处，交警发现了逃跑司机的踪迹。经过200多米的追逐，执法交警将其控制。这车牌是嘛？车牌谁的？啊？那烟盒里面黄金呢？那这些呢？在哪里买的？那液压钳呢？液压钳。这些都是你的，你买的？对。都是你买的吧？在面包车上，警察查到了很多伪造的车牌。更令民警们感到意外的是，逃跑司机竟然随身携带大量毒品。在证据面前，逃跑的驾驶员交代了自己的犯罪事实。在审问中，他承认开车上路前曾吸食过毒品。另外，交警在其手机中还查到了贩卖毒品的相关信息。姓什么？罗。对。哪里人？东山人。东山哪里？铜陵。今年几岁？35。目前，罗某已被检察机关以贩毒罪提起公诉，等待他的将是法律的制裁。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，为了禁止毒驾，多部法律都做出了相关规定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》第22条规定，机动车驾驶人应当遵守道路交通安全法律法规的规定，按照操作规范安全驾驶、文明驾驶。饮酒、服用国家管制的精神药品或者麻醉药品，或者患有妨碍安全驾驶机动车的疾病，或者过度疲劳影响安全驾驶的，不得驾驶机动车。公安部令第123号第67条，机动车驾驶人被查获有吸食、注射毒品后驾驶机动车行为，正在执行社区戒毒、强制隔离戒毒、社区康复措施，或者长期服用依赖性精神药品成瘾尚未戒除的，车辆管理所应当注销其机动车驾驶证。毒驾本身威胁交通安全，吸毒、贩毒更是严重的违法犯罪行为。在这里，我提醒那些徘徊在犯罪边缘的极少数人，不要触动法律的尊严。根据相关部门统计，酒后驾驶会使驾驶人的反应时间变慢12%，毒驾则会高达21%。如果酒驾或毒驾上路，那就会成为隐形的杀手。在这里提醒朋友们，为了保证自己和他人的生命财产安全，坚决抵制酒驾、毒驾，为营造安全的交通环境贡献自己的一份力量。